摆上香的时候容易伤火，快把眼泪擦了，将你千岁进门的2位姑娘介绍给姐姐。宝姐姐，李妹妹，快来见过我家大姐姐。元妃娘娘饭坐。宝玉心中思了许多有趣的事，谁是薛宝钗，谁是林黛玉，英勇相貌早在目前了。你是薛家姐姐，我家薛宝钗；你是林家妹妹，我家林黛玉。来。一位是一家的，一位是孤家的，都是知情的姐妹，都生得是花是女。我们这娘说，幸好家里来了2位神仙姐妹，宝玉这才把想念姐娘的心放下了一半。这不，我与小明苗有2位妹妹，我看你的那一半心也好放下了。我要再长出一颗心，一颗来接姐娘，一颗分接姐妹。哎，不过你只是真心爱你，又要爱这个，又要爱那个。宝姑姑，你竟把爱写成哭音了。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讲，反正我的意思你们都懂。宝兄弟的意思是谁都杀不下。对，宝姐姐说的是，看把你觉得俺都下来了。来，读歌嘞！来。东手下，好好说说话。听说薛姑娘欲把亲手，我宝玉的玉佩恰好成双。宝玉的牛膝上添手针，宝钗的手内万千手纹，二者怎管比拟？莫失莫放，先人恒昌，不离不弃，放离拥挤，倒也正合金玉良缘。我还听说宝兄弟和林姑娘也有一个设想，叫什么？莫说前门，说宝玉和黛玉第一次见面，就仿佛在哪里见过，是也不是事。可是究竟在哪里见过，却又想不起来。一个有理，一个无理，一个可见，一个不可见。一目看那，都是前世今生修成的缘。姐娘说的太好了。我的这个宝兄弟最是慈祥，也最多情义。稍微长大了，你们都不要辜负他，宝钗谨记在心。姐娘放心吧，我讨他们的好，还来不及呢。听长辈们说，你们个个都有长进。离营之前，我想考一考你们的私分，否则我们的梦。娘娘御旨，上问王师宝。姐娘要考我们的斯文。好呀，姐娘知道吗？大观园中所有定的选官，经我一人说的。姐娘早已知晓了。姐娘，快指定吧。
过车手的也生也编，也编也诗。影称贪称写称，雪姑娘、林姑娘、四姑娘，外语妙妙灵外，你们也生做也生。凤姬监考事宜，言是三科教卷。那我呢？帮成做也生，你须做诗神。为何？你不是爱写能吗？那句那车真本事。大家快作诗吧！宝兄弟，这么面目难色，领手作诗，可见说你最快。我怕做不好，让金娘失望。做不好4岁做3岁，做不好3岁做2岁，只要勤练，甚至做上1岁，娘娘我一了，那也不当紧的。你只需用心做好3岁。7、1岁，我陪你做，真的？不过，万一做不好，你也许得省。岂有林妹妹做不好的事？谢谢了。这是我们最美神圣的匾额。影称、写称，君后神正；贪称，叫这2位姐妹云生也成。这是我的范格范作，这是我和妙玉的匾额。我菩萨，我灵童，我曾经，都是用心做的好事。关于雪姑娘和林姑娘的名，千里娘娘，这是我的名讳忠诚。我要和林姑娘的也亲口，这是我的世外仙缘。雪姑娘和林姑娘的诗作，究竟非同凡响。啥事定要在他儿生之前分册播种。我倒觉得雪姑娘更云天，林姑娘则雨歇酒后。她要推选金色癸水，平心下人，宝姐姐当之无愧。以前的林妹妹精神不是上乘哦。宝妞做好了吗？做好3声，不4声。万语也是。林妹妹明明就是搞设计了我，怎么不见了？这不是宝兄弟所做的第4声吗？对，找到了。雨风来矣，好，本次清粉也好，有快乐更好。好嘞，采访第4岁，我他为前3岁之官，也将雪姑娘的名讳中岁更以高远。4岁，要是宝姐姐领会中岁得贵，因为月亮行列在望，便胜过了她。真是宝姐姐的名讳中岁，我倒也喜欢，也去唱剧了。十里桃花香，行列在望，胜过名讳中岁，宝钗开放心哦。启禀娘娘，为公子臣以